看到没？有一条石钓鱼呢，这估计有半斤了。还想找地方出去？哦吼，嘿，有啦，自己游到没路可走的地方。哇，这条鱼尖打底，看到这些刺，爽。找了3个小时左右了，终于有货了。把桶放一边先，是一条石斑鱼。叫我挨着那个岩石啊！哎呦呦，跑过来了！呦呦，没逮到！我去，被他跑了！今天大退潮哦，珊瑚礁全部都可以看得到。哦吼！哇，什么情况啊？这应该是一对夫妻喷水蟹，啊，你俩是相约出来给海洋环保的吗？哎，特别有意思，看这小的在喷着水呢，这大的也开始要喷了，哎，喷一下水，赶紧的，嘿嘿，他害羞了，那个个头有点小，这个不错，收回去给小阿平吃。你慢慢喷水啊，把珊瑚礁喷得滋润一点。哦吼，你这是要上哪？啊，猫沙兄，这估计有半斤。看到条石斑鱼吧？看一下，一条中个头的石斑鱼，慢慢的摸索过去，哎呦呦呦，就跑出来了，哎呦呦呦呦，看它跑进来，哎，站稳，有了，哈哈，它挺聪明的。礁盘下有货咯，这鱼货退潮后就躲在那些石头坑里。你看，哎呦，这个啊挺大的，躲到这边这边，哎，又想跑进去，四条活蟒，呀呀呀，哎呦！这玩意还挺凶，这下跑不了了吧？水挺清的，就是没啥货。哦吼！一只蜘蛛蟹，它在吃海菜呢。看看你们看一下，长得好丑的这种螃蟹，不过它长这样安全感还是十足哦，一般人都不吃它，又瘦又丑。